寒风中的小角落，今天台湾南北都出现了起因。在台南县，那么这是一名男婴被父母遗弃在南科园区，工作人员巡视的时候发现他身上只包裹一个非常简单的浴巾，看了非常不忍。而另外在台北，地点则是中山北路的一栋大楼，这名女住户清晨返家时在三楼的垃圾桶旁边也发现了这名起因。医生为男婴检查身体，刚出生不久的男婴睡得好熟，稚嫩的脸庞令人怜爱。这名男婴疑似遭到遗弃，上午被人发现躺在树下，只有浴巾包覆，脐带都还没有脱落。把那个脐带先先夹住，然后呢再做进一步的那个断脐的动作。那他是一个足月长的一个小男婴哈，那身上并没有什么其他一些胎记啦。男婴疑似被遗弃的地点就是在南科园区里，污水处理厂人员在巡逻时，在大门左侧的树下发现这名男婴，立刻报警处理。还有几袋嘞？应该我们问题是应该刚出事没有几个小时，几袋还在身上。当时是这样子。经过检查后，男婴相当健康，警方根据他身上浴巾的字样以及附近监视器画面调查，希望找到父母。另外在台北市中山北路的一栋大楼，有女住户在三楼楼梯间的垃圾桶旁发现一名弃婴。上次下班回来有发现了就赶快带下来啊，小孩子很可怜嘛，光溜溜的，对不对？我们都觉得奇怪。由于婴儿身份不明，管理员也说并没有看到有可疑人物出没，警方也将调阅大楼监视器追踪调查。南北连续发现弃婴，这些可爱的婴儿何其无辜。中天新闻赖冠璋、纪云、王月芳台北台南报道。